路虎车保温是多少米？今天到店在路虎揽胜运动版 3.0T， 它的汽油用量是用的8升。如果用咱们桥本恒虎天然气高端全是9的话，下来只需798。如果想用路虎原厂油了，咱们也有路虎专用020原厂机油8升套餐，只需880。两个套餐全部包含原厂品质马勒的机油滤芯格、空气滤芯格，包含公司费全程的安全检测，不漏水加满，机舱清洗。如果你也有保养的需求，评论区留下你的车型、排量、年份，将是为给精准匹配机油，随时保价。